外，最新消息提供给您，目前这全台有5个县市的部分地区宣布，明天是星期五停班停课。在新北市的部分呢，是乌来区，明天是停班停课，其余地区都是正常的上班上课。桃园市则是复兴区，明天是停班停课，其余地区是照常上班上课。宜兰县呢是南澳乡、苏澳镇、南强里、苏澳镇的朝阳里，明天是停班停课的。另外，在南投县是仁爱乡以及信义乡都是停班停课，其他地区都是正常的上班上课。还有在高雄市部分地区，一共有5个区域，明天是停班停课，分别是那玛夏区、桃园区、茂林区、甲仙区、六龟区，明天都是停班停课，其余地区都是正常的上班上课了。还有一个最新消息提供给您呢，就是在花莲这一次呢也传出了不少的灾情，已经做好防台措施的东大门的这个夜市摊贩呢，这屋顶都被吹掀了。现场最新，我把时间交给顺阳。是的，主播各位观众，我们持续的为您守候在花莲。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花莲的东大门夜市，因为康瑞台风的关系呢，其实这边都是已经暂停营业的状况。而店家呢，其实在前一晚的时候都已经来加强防护了。不过呢，还是被这个康瑞台风吹得东倒西歪啊。我们首先来到这个地方呢，是原住民一条街。我们从镜头看过去，可以看到他们这个斗篷已经几乎被吹得快要被吹掉了，几乎完全是没有办法站稳哦。旁边的支架也都晃得非常的厉害。我们再转一个身。快来看到，其实，在后面这边的店家的这些屋顶跟天花板上，可以看到有一些包括棚子啦，或者是这些原本是照亮的灯管哦，也都被吹得乱七八糟。而其实现在最严重的就是我们所在这个东大门夜市的原住民一条街旁边的这些摊贩，不管是布条呢跟布幕呢，其实都受损的相当严重。而我们在刚刚呢也访问到这个原住民一条街的杨姓主委哦，他也是非常的担心，到现场来查看。我们先来听听稍早的访问。这个是从早上中午就开始吹到现在，今天吹了一整天，吹整天受不了。那个有的结构，后面的结构这样的结构，帐篷结构都受不了了。上一次其实你说的那个7月凯米台风嘛，那一次的话，其实是不是就有点损失了？对，那时候大家都大概复原快1个礼拜了，修复期快1个礼拜。对啊，就是这样帐篷重新重做这样。那上次因为台风关系重做，那是不是有在加强它的一些？结果没想到还是被吹走了，还是一样，没办法挑战大自然力量，你没办法去挑战的。我们可以听到呢，其实杨姓主委有表示哦，其实在这一次台风来之前，他们就已经先努力的做好了准备，但是没有想到呢，才吹了1天，又是不敌这个康瑞台风的强风跟暴雨哦，很多的摊贩做好的防护措施都被直接的吹坏了，尤其是包括很多由帆布来做这个遮蔽啊，还有包括的厨房区，几乎东西都被吹得东倒西歪。就算是这个摊贩的状况都还在的话，包括像是这个用来照明的灯管呢，也都被吹了下来。所以他其实表示，很多的摊贩都表示很无奈哦，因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7月份的时候凯米台风来袭，当时这边就已经受损的相当严重，他们花了1个多礼拜的时间，甚至呢一个棚子可能要花好几万元来修复，甚至有加强工程。没有想到这一次康瑞台风给花莲带来的影响这么的巨大，很多的摊贩都受损了，所以接下来可能要花更多的时间来做修复。再加上呢，从今年4月开始呢，因为这个地震的关系，其实花莲的观光真是受灾的相当的严重哦。包括整个夜市的这个主委也有提到说，今年这个东大门夜市的整体收入跟业绩呢，几乎只有去年的2到3成哦，几乎就是砍半再砍半，真的是非常非常受损的相当的严重。那我们中天团队呢也会持续在现场为您掌握在花莲的台风最新情形，交换给主播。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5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